你瞧人家那我得做哪去广告的？我做。在交流经验嘞。我这里拍的你哪里？不光还是不然不光，太阳一晒晒干了不上身上，你在这除了这光荣你保护的。你好。这个咱有100多。挣2块钱，我再给我拿我，又拿我。这个咱有100多万的都才来。买走了吗，哥哥？哎，买走了，不是他的了。上600不卖了。来叫我瞧瞧来，一会儿再走。好。对话呀，那个对话的。别了，省事了。这几种染法了。还不染头皮，还不染脸，还不染脖子，还不染耳朵。洗完的水还是清水。就是那种会说话的有吗？是的。这个100多万的都可以来免费体验，免费染。你好。你好。那种有不都是狗的那个？你好。太乱了。你好。你好。你要想方法，得想出来。还不染你头皮，还不染你脸，你好。还不染你耳朵。洗完的水还是清水。说什么？没法。你跟他说他说。没法听嘞。你好。等回去，等回家，安静安静，再给他发电话了。这太乱了。对，这都是喂鸟的拿。走吧，你瞧人家那我得做哪去广告的？我做。在交流经验嘞。我这里拍的你哪里？不光还是不染，太阳一晒晒干了不上身上，你在这除了这光荣你保护的。你好。这个咱有100多万的都可以来免费染哈，不染头皮，还不染脸，还不染脖子，还不染耳朵。会说2句，没买走了。好，走了。啊。方便了，省事了，简单了，自己在家自己就能染发了。还不染你的脖子，还不让剩下都剩下没了。头皮，还不染变走了。洗完的水还是清水。不让拍了。看市场中有人多不多？看这。叫火炬摸鱼，这说这一包包进天路。好了，不拍了。这说这一天天路，俺是你泡泡干，俺一天天路都能染。